你好，我是美珍。我国新首相拿督斯里安华在上个星期五晚上终于公布了万众瞩目的内阁名单。尽管首相多次表态将缩减内阁规模，但所公布的内阁名单中依然有28个部门，共28名部长。不过在有关新内阁阵容名单中并没有宣布副部长成员。随着内阁正部长阵容尘埃落定，如今所有目光都集中在副部长人选。仍然首相拿督斯里安华目前还没有提及关于公布副部长阵容的具体日期。无论如何，究竟谁会被授委为副部长已成了众人的焦点。尤其是内阁瘦身的情况下，各部门会不会只委任一名副部长呢？另外，在首相日前宣布的内阁阵容当中，民兴党、人联党、马华和国大党都榜上无名，而且沙巴国政7名后任国会议员中也没有一位受委为部长，因此这些政党会否将获分配到副部长职，答案相信近期将会揭晓。联合政府的新任部长们已经正式到各自部门走马上任，并且出席首场内阁会议。首相安华随后也宣布，政府新系人民当前面临的困境，因此内阁部长每月将减薪20%。这项减薪将持续到国家经济完全复苏后再进行检讨。谢谢收看，我是美珍。更多的新闻资讯，请继续守着陪伴着你的 TFM。